你好，我叫汤宁。你好。以后我来做你的助理，哈佛法学院。哪家哈佛？看着我的眼睛，读一下我的心。你跟伯哥到底什么关系啊？青梅竹马，他是你的人。别乱来啊！看在你刚才英雄救美的份上，小事啊。哎，如果是真的起疚，你就毁容了。你太厉害了，你这都被你发现了。谢谢你，这是我男朋友。你胡闹什么劲？你跟他说你喜欢我。我喜欢你。如果你是爱他的，是认真的，你不会让他处在选择的两难里面，请你离开他。我一定要把你像我儿子一样去培养。所以我们不能在一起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人比你更重要，你要我怎么说你才相信我？我会起诉的。不管你要做什么决定，我都会站在你这边。嫁给我。我倒是缺个助理。师父。